你怎么哭了？我高兴，你好好的我高兴，你又学会说话了我高兴，我们能再见面我高兴，高兴的我想哭。那我也要哭。不，你不能哭，我喜欢你笑，你以后都要笑。那一次我得了疫病，医生说我只有一个月的活头，但是我一定要活下去，不止活一个月，不止活一年，我要活一辈子，不然就没有人能把你变回那个又聪明又有才华的荣誉了，你一辈子都不会真正的快乐。